12月21日，倪妮赵今麦张静怡出席活动，三人罕见同框，迅速引起网友热议。当天张静怡身穿白色吊带裙，配以精美的饰品，气质高贵，颜值爆表，五官立体，完全是千金大小姐的模样。而倪妮穿了一条灰钻粉钻的吊带裙，与其他人的纯白色形成了鲜明的对比，优雅大方又不失时尚感。倪妮的身材完美无缺，直角肩，精致的下颚线，白皙的皮肤，身高也是非常的出众，让她成为了全场的焦点。而最惨的是赵今麦，虽然是大女主，却被倪妮完全比下去了。赵今麦的造型和妆容都很失败，复古的蝴蝶袖和绑带高跟鞋让她的身材看起来很矮很臃肿，凌乱的长发和浓重的网红妆让她的脸看起来很老很廉价，完全没有明星范。站在倪妮旁边，赵今麦简直就像是一个素人，让网友都心疼不已。赵今麦虽然演技不错，前途无量，但是在颜值和身材上与倪妮相比还是有很大的差距。有网友表示，赵今麦怎么感觉变了？还有人认为是赵今麦那眼睫毛搞得太浓了，平时蛮好看的，如今三人罕见同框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